大家知道这个打喷嚏喷出来的气流的时速有几十公里哦。打喷嚏的目的就是用超高速、超强力的气流把鼻子里面的东西把它喷出来。所以打喷嚏，你可以把它想成是鼻子的咳嗽，好，都是一种保护机制嘛。好比说你有东西跑进鼻子很痒，你就哈啾。大家知道这个打喷嚏喷出来的气流的时速有几十公里哦，时速几十公里，非常惊人。对，所以它这么快的速度就可以把这个小虫子啊、灰尘啊、异物把它喷射出来。